而车子开在路上，突然之间烧起来，这真的也是生死一瞬间。我们看到的这是嘉义市警方，当时呢，有人在路上巡逻时发现了旁边的车子烧起来，赶快拿着灭火器冲过去灭火。还好，当时车主已经先行下车，安全的逃离了。可是当时警察自己反倒因为浓烟太过呛人，频频咳嗽还呕吐，消防车后来紧急赶到。路上竟然有火烧车，赶快先找车主。你看嘛，好不好？注意安全哦。车主人没事，员警拿了灭火器，奋不顾身对着不断冒火的驾驶座狂喷，但浓烟直窜，把2位员警呛得直咳嗽。无法度。你安怎无？还好这时消防车及时赶到，就怕再延烧下去，油箱一破会整辆车大爆炸。员警指挥消防队员火烧车在这里。果然，消防水线一出动，3、2下把火烧车给解决掉。原来当时2名员警傍晚在嘉义市区巡逻，行经大雅路1段、2段，发现火警，连忙拿出车上配备的灭火器，想要灭火。所幸啊，我们这个民众赶快下车由员警护送比较安全的地方。火烧车意外初步研判是因为车辆管线老旧，短路起火。而影片中2位员警冲第一，热血打火，民众看了也忍不住翘起大拇指称赞。TVB 新闻顾生嘉义报道。